1月6号，新涂装的北京东亚列车在清河站正式上线发车。这款复兴号智能动车组列车长啥样？有啥特点？中新社记者跟车体验为您揭秘。上午10时许，由清河至崇礼的高9981次列车静静停靠在站台，车身一袭蓝衣，点缀朵朵雪花，还有滑雪剪影，营造着冬奥氛围。我们这次投入北京冬奥服务保障的呢，有三列 CR400BF-C 型智能动车组。那么大家看到的我身后的就是一列。那么这列车呢，我们是唯一一列采用了瑞雪迎春涂装方案的一列车。它以冰雪蓝为基调，配以白色飘带，点缀了雪花和运动元素，彰显我们冬奥主题。据悉，新车型在复兴号基础上增加了高寒模块，提升山区线路适应能力，还在世界上首次实现了时速350公里的自动驾驶。自动驾驶系统具有这个车站自动发车、区间自动运行、到站自动停车、停车自动开门，开门以后啊，车门和站台门呢能自动联控，这些功能对于它的技术特点啊，对于这个提高列车运行的正点率和这个提高旅客的舒适度都是很有帮助的。同时呢，还能显著的降低司机的劳动强度，而且能够降低这个列车的牵引能耗。该动车组编组8辆，定员564人，设商务一等、二等媒体车厢，为服务好冬奥会和冬残奥会，列车做了针对性优化设计。在1、4、8号车厢，列车增加了滑雪器材存放柜；4号车厢还设置了轮椅存放区、无障碍卫生间等，适应冬残奥会的需求。此外，列车还创新搭建了世界上首个高铁 5G 超高清演播室。在8车呢，设置了导播区、演播区；在1、8车的司机室呢，设置了景观机位，以便于拍摄我们沿途的风光景色。建设完成以后呢，在2021年12月以来，列车搭载演播室开展了多次的动态测试，经过测试呢，确认达到了预期的建设目标。据悉，冬奥列车将于1月21日至3月16日开行，期间每日安排开行列车40对，列车将严格落实疫情防控要求，其中将1至4车用于为冬奥服务的预留车厢，实施闭环管理。其中1车到4车是闭环车厢，那么6车到8车是我们非闭环车厢，那么5车我们是作为隔离车厢使用，不售票。那么在车上也确保了闭环人员和非闭环人员不交叉。